外流的影片出去，就很多人跟我讲说，你影片外流了，被人家传的话，你应该就不要拍了吧？大家都看过了啊，就无所谓，对，就无所谓啊。最近约一些年轻的弟弟们，可能就是血气方刚，就是一直撞，一直撞，一直撞。Hello， 欢迎来到这一集的跟老师上床，我是你们陈老师。今天特别来宾是威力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威力。这是一个同志的频道，每次老师找来宾坐在床上纯聊天。你们看到了，我们现在又在密室调教里面，所以呢，威力明显是李秘密旗下的演员之一。那威力，你是怎么开始踏入这一圈的？刚开始是会在网络上玩视讯的，然后就有外流的影片出去，就很多人跟我讲说，你影片外流了，你影片外流了。然后后来又被传到一些，有人就开始倒卖啊什么什么的，也不倒卖，有人就开始卖这些视讯的影片这样子。然后后来想说，与其给别人赚，不如自己来赚这样子，所以就自己开推特啊什么的这些平台。我的天，如果你在乎你的影片在网上被人家传的话，你应该就不要拍了吧？不越拍就传越多啊，都已经大家都看过了啊，就无所谓，对，就无所谓啊。就那个时候你大概几岁的时候发生的？20出吧。我问你一下，我不懂，就是你为什么视讯的时候会被人家偷拍偷录？你不知道对不对？我是上 Canfor 啦，一个就是大家都可以上去直播的一个平台。对，然后刚开始，所以你直播你自己的画面。刚开始是考也没有露脸，然后可就很多人会怂恿你说，露一下，露一下，露一下，然后就越露越多，然后。可是都是一瞬间的那种而已，然后没想到人就截图就说这是你，对，哇塞！所以大家真的要小心，如果你们只是想私下自己做的话，你有什么话要跟这些被人家偷拍啊、这些上网传的这些人？偷拍的人吗？被拍然后那个人，你有什么话？就是现在网络上影片很多，大家看过去就忘记了，所以不用太在意。这样可以吗？不是吧？你要叫大家说你不要被人家怂恿露脸干嘛？一露就是没有回头之路吧？不是这样子哦。可是露脸真的很刺激耶。你现在反正做到现在做了5年多了，对不对？对。你现在上过的片子大概有多少部？中间有中断啊，所以大概有几十部有啦，还没有到破百的。今天威力特别来跟大家聊一下，就是因为他到了这个密室调教以后，跟过非常多直男发生关系。其实以同志来说，要跟直男发生关系，平常啊机会不多。对啊，因为根本没有管道认识这些直男。那因为秘密这边标榜是直男的调教，对。然后他有一天就问我说：“要不要合作看看？”他说有跟几个直男啊，第一场是很多人的，就是4个直男4个 gay， 然后就想哇。直男欸，我平常都约不到的直男欸，然后就答应了。就那次的拍摄经验还好吗？不知道是因为直男比较避暑还是怎样，是那一场在拍的时候大家都特别的安静，对，就是很不热络就是了。对，可能就有直男有 gay， 然后大家又是第一次见面，所以就是不像只有2个人的时候是。对，很多人更觉得尴尬。对，那你觉得说跟这么多直男做过之后，你觉得哪一个印象特别深刻吗？你最喜欢哪一个？之前有跟一个游泳教练做过，对，他是真的游泳教练哦。他是真的游泳教练。结束之后，我还有加他赖，我还跟他讲说，最后可以找你学游泳吗？所以他的赖上面的图片是什么？他牵着他女儿的照片，我想说，干是真的直男欸，而且还有女儿了。对，背影啊，背影。对，哇塞！所以跟这个年轻爸爸做，你觉得感觉怎么样？爸爸的技术好吗？爸爸算温柔型的，就是他会一直关心你说会不会痛啊，会不会怎样的。对，可是毕竟是直男，就是中间可能就会要休息一下这样子。对，等一下我们先回到，就是说，你说直男比较关心你，那一般就是你如果跟同志一起做的话，同志比较不会这么细心，是不是？也不是这样讲，如果是跟拍片比较多网黄的话，大部分都还蛮细心的。可是最近约一些年轻的弟弟们，可能就是血气方刚，就是一直撞。了解。By the way， 威力呢已经不算是个小鲜肉的年纪了，看起来很帅很可爱。可是他毕竟在这行已经混了好多年了，吃到鲜弟弟觉得还蛮开心的。对啊。好，如果直男跟鲜弟弟选，你会选哪一个？直男啊。
比较稀有。好，那你说那个游泳教练他们要准备的比较久，还是什么？是或者中间中断的时候，他们要再都去充电一下？他们那时候在干什么？可能就手机拿出来会看片子啊，对啊。哦，我知道，因为他们对同志完全没兴趣，所以他们必须再去看一些让他们挑起兴趣的东西。对啊。哦，那蛮辛苦的，直男要赚钱真的也蛮不容易的。那他们通常在准备的时候，你在干嘛？我在旁边看他们了，平常看不到这种画面。哦，所以这样反而让你兴致更高一点。对，你刚刚说这个游泳教练还有什么也让你印象深刻的吗？秘密这边推荐过几个有刺青的，就是半假的，就是不会是我也合作过的一只鱼吧？有，我刚刚合作过两次吧。哇塞！听说一只鱼的影片还蛮受欢迎的，因为他是全身刺青刺满的男生嘛。你之前有跟过这么多刺青的人发生关系过吗？没有，都是你秘密介绍的。对。好，那你觉得跟像这种8+9的男生有什么样的不一样的感觉吗？比较壮，比较 man 一点。平常就是喜欢这样的人，是不是？安全感吧，跟直男有一种特别的一种感觉的，也不会形容啊。反正直男在平常就比较难碰到，所以就享受一下当时的感觉，对啊，就这样子了。OK， 威利，请问一下，你现在已经拍了5年了，很有经验，你之后怎么看自己的这方面的事业走向？我没有把它当做事业在经营的，就是把它当做一个分享生活、记录生活这样子，对，这样玩起来、拍起来也比较没有压力啊。你现在是在一般正常的公司上班，对不对？对啊。你觉得拍影片会不会影响到你的工作？目前是还好就是有认识的会跟我讲说，哦，我有看过你的影片，只是也不会特别说什么啊，对啊。但我也知道说他会看色情影片这样子啊，所以还好啦。有没有同事看到你的影片？有前同事看到了，所以万一你公司的主管看到，你觉得会发生什么事？我就会知道他是 gay 啊。可是我之前碰过是这样，就是他也不是拍片子，他只是上我的 YouTube 频道，然后讲了他一些私生活的事情，然后就有同事把他的那个影片传给他的主管看，他主管说你这个同志私生活原来这种不检点，就把他 fire 掉。可是私生活跟工作是两回事，跟工作表现是两回事。我知道你也这么认为，可是就有非常保守的，就认为说我们公司的形象好像不适合，就你现在公开讲，所以因为他的请求，我也把他的影片下架了，因为我也不想影响到他的未来这样子。可是万一这事情发生在你身上，你会怎么想？就趁机换个工作也好，反正这样有资遣费可以拿，也有失业补助可以领。反正你想得好正面啊，威力。反正觉得自己有实力的话，去哪边工作都可以。也是。其实做这一行其实蛮辛苦的，我觉得，就是拍片你要准备，要找人，安排时间，安排地点，拍完后还要剪片后制，还要再上传。所以各位好像以为说他们只要在房间干嘛干嘛就可以赚钱，其实没有这么容易。而且现在据我所知，这个市场也蛮饱和的，就台湾非常多的人加入这个运动。其实你们现在赚钱越赚越少，对不对？刚开始的时候收入是有差啦，对，就是越多人加入越好啊，就是对观众来讲，就是永远有不同的新人进来不会看腻这样子。然后对于旧的一些比较资深的演员来讲，就是有更多新的合作的伙伴可以去合作，可以激发出更新的题材啊，更多的火花这样子。希望各位喜欢今天节目内容，喜欢的话不要忘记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每个礼拜都有直播，回答你们所有留言，按个小铃铛鼓励我一下。现在老师跟威力玩一个游戏了，老师玩你的后面。老师玩你的后面，哇，威力真的是身材很不错哎，难怪会可以拍片子。好了，老师现在在背上写字，让他猜不猜出这是什么字？好了，来了，数字吗？不是，是一个中文字。可以再一次。好。什么？中间的中吗？我写的是山呢。山哦。我的天啊！好了，那我们要从简单的来了。好，再写一个字哦。这比较简单嘛，这笔画更多。对不起啊，我再另外写一个字。好，我想到了。人。好，稍微难一点的哈。好。再一次。什么？大家都在猜，我写的是内外的内。哦。好，再写一个字，这应该会了吧？好了，希望不要太难。王吗？对。好，最后一个字了，他一定猜得对。
什么？看的人都猜到了，就是威力的力啊。哦，同志的朋友们多爱自己一点，不是同志的朋友们多爱同志一点。我相信世界会更好。谢谢馆长，拜拜。我忘记他的名字了，我也等一下，好像我自己再一次。没有画面是好看的啊，只是因为李秘密她那个做节目都没有细心的挑嘛，就随便找一些弟弟年轻的，天哪，真的没经验也找来，真的是李秘密真的是太不学了。他说这些没经验是他自己找的，我找的是直男，好不好？是你自己找的。对对啊，对不起，你回国了。对不起。你喜欢很帅很台的，啊，对啊，对啊，我想看怎么讲会比较好，跟只能有特别的爸爸的感觉。